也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完成哦，只是说它乘上7而已哦。OK 哈、哦，好，那、再来做什么呢？请你把这个放到刚刚 index 的第二个参数里面减下，插入函数呢用什么？用那个 index 函数。然后呢，array 的话就这个范围，所以 Ctrl 向下，或者你也可以建一个名称也可以啊、哦。啊，这个把这个范围记得按 F4，意思说我等下会向右向下，所以这个范围不能变动。所以前后呢，按 F4 就是锁前面加那个钱的符号，然后把刚刚减下的公式贴到 row number，所以贴上，有没有？就这个。所以第一次抓第一列，第二次抓第二列，以此类推啊。Color 呢，因为只有一栏，所以呢，输入一就可以了。OK，那这边输入一，好，大功告成，按确定，然后向右，向下，哎，你会发现有没有？浏阳和张扬，好，OK，好，这个就通通的放过来了。这样子的话是第二阶段，但是还有第三阶段做什么？哎，有什么方式可以帮我把什么冒号前面的东西去掉？冒号的东西前面去掉。当然我讲过了哈，这个答案一定不止一种。哦，像我第一个想到说，哎，我是不是可以用 find 函数？find 什么？find 那个冒号的位置，然后把冒号的位置后面的东西去掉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但后来我发现好像这样好像没有比较快，因为另外一个就是这个上面四个字刚好跟这个四个字的长度一样，这个两个字刚好跟这两个字一样，所以它等于是说我的位置一定是四个字再加冒号五个字再加后面，所以就是它的长度加二就可以了，就是我要的位置。然后我把后面东西留下来，所以哦，这边其实可以用 mid，配合什么 len 就 OK 了。